你为早看到暗啦。哦，这个鳄鱼老师确实有影厉害，微博先知啊！投资朋友拢安尼，迄个哦，啊未发生的代志，我若甲你讲进前，你也很质疑，敢安尼？事情若甲发生的时阵，阿娘会救人哦！嘿，你要听到一种听马后炮吗？还是要甲你讲进前的？你家己看到今仔日八点钟，就相差236点，落到你的车窗。怎么这样子呢？开盘那一段哎还不错啊，怎么突然间哇，刚落西北雨的啊？会惊无？哦会吼，会你就爱看鳄鱼老师的节目啊。张礼拜一，我就跟你讲强弩之末，卖个做多啦，你还偏不信？一看咧，啊、哦，人个 AI 呢，人个苏妈妈来呢，哦，人报纸拢写偌好咧，吼、哦，一定 AI 就一定爱甲买落去，好啊，过一工尔就安尼啊。股市遐简单吗？哦，看报纸、看新闻就会趁钱哦。哎呦，人家啊！这几日我一直跟你强调，上市上柜1/3，今年哦，跟上半年度哦，获利都衰退，都达不到预期。那这样，我请教你，上市上柜准2400只的股票，有1600只的股票，获利衰退。你那是大股东，你那是董事长，你那是董娘啊！在这东西，你还会拿钱来买股票吗？你若看报纸，三大法人拼命买，拼命买，我就讲啊，是啊，代志大条。这个时阵，三大法人用力买。要出代志啊！为什么？你有了解这个道理无？股票啊，我这连续已经跟你讲三天啊，永远伫这三种人的手头流通。三大法人口口买，散户看报纸，哦，一个苏妈妈来名，哇，大家非买不可，嘿，口口中。欸，我请教的，啊，这两个三大法人散户拼命买，欸，啊，是谁在卖啊？啊，我刚才你说的啊，你若是上市上柜公司，欸，获利衰退，这个人知不知道？这个人知不知道？绝对知道嘛！那好，三大法人、散户都拼命买，谁在卖？买股票的是啥人？不管这支股票成交量偌济，成交的金额偌济，买卖双方绝对等于。意思咧，三大法人用力买，我讲代志大条。那这个用力买，这边呢，就用力卖。我来跟你讲，要出代志啊，就是伫遮，叫你卖个做多啊，卖个做多啊，你还偏不信。结果来，一天而已，瞬间半点钟，给你抬236点，你还真偏不信？安尼我无多啊，所以啊。人即马吼，观众朋友啊，大家拢知影，
讲鳄鱼老师的节目有看有保庇，无看出大事，有无？马上就出大事啊！就是安尼，你要怪我收准，敢有这道理？欸，无我请教的，你家己老师是要来甲老师错干六条迄种的吗？啊，是要对一个老师好好啊做股票，好好啊甲赢？咱已经连赢44天啊呢，当冲呢，都我讲的，人家啊。麻烦吼，你把这個时间先记哩。东森有七台，下晡4点；运通财经台92台，暗时11:30；全球财经台93台，暗时12点。你把这個时间先记哩。我这鳄鱼老师话嘴会跟动，想起啊9个月前，我鳄鱼老师安尼，吼，用力甲你鼓吹12629。要来绝地大反攻，你拢笑我头壳空空。结果呢，鳄鱼老师把口袋名单前3名呢，摕来大放送，坐去了创意4杯，对不？材料呢6杯，过来呢银邦将近7杯。你敢无？迄当时鳄鱼老师的口袋名单前3名，拢甲摕来大放送。去4杯，去6杯，去7杯，敢那甲你拢无关系。我多，恁用的步数我知影，我较等下再讲给你听，对不？昨日2个月前，这个话嘴会跟动的较像物啊。人讲哦，做股票啊，都爱啥？有人甲你吼。基因方向要安怎成功，要安怎赚钱，这是一世人上大的运气。你就偏不信啊，家己假熬去看报纸啊，看新闻啊，安尼就要共操作股票，就要赢，有遐简单吗？来来来来，迄当时2个月前，5月16号，连续讲3天，讲迄个台积电要带头去。你都拢无爱信，啊！就坐伫遐袂振袂动，嘿，叫袂振动啦！甲你讲啊，台积电要带头起啊，紧来！2个月前，结果呢，乒乒乓乓，吼，坐起了1900点。等下你看到1900点，哎呦，吼，新关头开始啊，青光啊啦，吼，我也要，我也要，奇怪咧。5月中旬的时阵，你怎么不要？啊，起1900点你才要？我讲你要赚啥？叫你卖过来啊！爱落去啊！严重超热，去东港起96点，有无？鳄鱼老师跟你讲，找弱势股做放空，你还偏不信？就是端午节进前，叫你股票卖好好啊，带囡仔去过一个端午节。你还偏不信，嘿，安尼过完一个端午节，你还惊死人啊！连落2大天的啊，哦，喘到要害，等下你看有无跌落啊？嘿，鳄鱼老师讲抢反弹咯，啊，要来无？你嘛是徛伫遐看伊，啊，这是安那看的？要安那抢反弹？嘿，黑 K 棒啊，连续2支这大支的啊，人客，我唔爱甲你烧钱。我就讲嘛，一世人上大的运气吼，唔是有人来甲你放遐马后炮啦。马后炮讲遐济吼无效啦。最主要是甲你讲进程，这个盘会安怎会安怎，对不？来来来来，我就讲嘛，伫遮吼，来，到7月5号，鳄鱼老师讲爱回撤支撑，因为中美贸易报复。人去，等下你看有上班啊？又搁扩底一包，所以我讲这爱搁反弹，对不？结果呢，就该反弹到昨昏，反弹到昨昏，这安尼化水的震荡，莫怪，
人逐月日都赢破百，你怀疑？我多啊，我收准啊，准甲你会惊，敢安尼？敢安尼？准是准的，一工两工的，已经准遮久啊，准遮济年啊，莫怪啦，人赢到吼，规市场无法取代，已经赢偌久啊，连赢44天，已经连赢44天，哪有这个准度，再给你打这个5折，安尼唔才有意义。你讲对唔对？啊，若未准送你，你嘛无爱，变做变输。你怎啊？你如果笑干那叫，我也说唔知。啊，若安尼连赢44天啊，会惊人无？来，赢到规市场无法取代，这就是我的本事。昨就甲你讲，卖过来啊！你骗我心。敢有人较准呢？人大家拢讲偌好，拄偌好咧啊！苏妈妈要来啊！啊，这 AI 吼、哦，吼、哦，无甲买咧未使呢。人去，我鳄鱼老师甲你讲强弩之末，怎样？今仔日谁安尼？落到遮来，你看有啊啦吼？安尼敢会较慢一脚步？啊，未发生的代志，我先甲你讲进程，但是你听袂落，因为啊未发生嘛。但是等到发生的时阵呢，你反应会好无？所以我讲嘛，人去啊，加入鳄鱼老师的 Light 吼，才趣味的啦。人有今日提示，盘开落去，马上甲你讲，今仔日做多做空，啊就开谈。对不？所以你讲啊，今日战果分享，哎，看咱安那操作股票，人是安那赢的，后者连赢44天的，对不？过来收盘了，明日应对磨练，哎，明仔载要安那做哦，哎，我拢提早甲你讲，帅的哩，我都搁传单哩，哎，明日之星，就你安尼按部就班。对鳄鱼老师脚步来，赢到嘴笑目笑，安尼就好啊，呼呼而笑，对不对？像安尼啦，礼拜一啦，这个拜五、拜六礼拜，我来给你吹3天，讲这支朔天准备好传单哩，要赢做会赢。叫你手机啊，甲提起来，你甲扫描，你 QR code 加入鳄鱼老师的 Light ML888，赢到你称心如意。人客，咱讲吼，你熟悉一个人啊，要了解一个人啊，就爱先了解伊的个性嘛，对无？哦，了解伊的为人嘛，是不是？啊，若要了解一个股市咧，要了解一个股票咧。就从他的财报嘛，一过去安尼发布出来，哦，来个了解嘛，了解伊财报成就什么型嘛，对不？朔天，是不是？我来讲嘛，今年1到6月营收持平，但是咧，第一季的获利，甲顶年相比咧，大概78%尔。简单讲啦，就是衰退啊，差不多20%去啦。那安尼，这个股票。你若是当牛啊，你若是当市长，你若是大头家，爱走无？爱走无？我来讲，昨我来甲你提示啊，安木头，人去，而且咧，6月14号，人咧啊，大雨啦，人咧头家啦，人已经拉高出货去啊啦，过一届，过一个观点，怎么做？还是卖，人去，涨哦！我有跟你讲哦，朔天富瑞去，这你看哦，还未跌停哦，还未跌停哦，还未跌停哦，就赚钱呀！23块的价差，鳄鱼老师
建议委员讲流仓利润更大，咱赢，他该凹落去，变个较大个，唔是输，伫消伊凹，人去，你继续甲看，涨收盘跌停，来，今仔日嘞，好，搁18块个价差，过落去8%，连线个，干那即个数天。两天的价差超过30块，一张赚30000，十张呢现赚30000。啊，你若信用额度甲超落去，你若讲以现金100万，你会使做4张尔。4张若赚30块，你拢总赚12万。啊，你若500万的信用额度甲超落去呢，安尼现赚60万。好挑无？对鳄鱼老师安尼好谈无？连线两工，人去，这就是鳄鱼老师的技巧。赢爱冲，输爱救。我甲你大无共，咱是用这步，赢爱冲，输爱救。但是偏偏投资朋友，拢用阿公阿嬷用过头的做股票，做甲会带豪宅迄种步数。赢就酸，输就凹。我来讲，做股票最高难度在哪里？人性控管。你今仔日开高走低抬落去，你要用什么步数？我已经拢知影。这步，阿公阿嬷的年代，都人已经用过头啊。结果你甲问看讲，做股票安尼好练无？伊绝对甲你讲输甲规裤底，为什么？策略错误，赢就要凹，输愈大，赢就较酸，变赢就细条啊！你暗来切去，卡安那做嘛了？所以我讲嘛，赢爱冲，输爱救。你我无共的所在，就是差一只，有无？昨还未跌停，都甲你讲啊，流仓。赚更大嘞，结果跌停，昨日今仔日阁继续落，上起码都30块的价差啦，一张都30000啦，对不？啊，你若做20张的呢，60万，好倍无？昨日来，张鳄鱼老师讲的，大意思，你看就知影，这都转卖去啊嘛，人去。就跟你讲啊，已经拉高出货，大股东已经招大升啊，人去涨，对不？安尼做了，现赢到4块去，今仔日过来，又过3块半，安尼好倍无？太好赚伊啊嘛！啊，这个美角你会吗？你差就差在遮，唔知啊吼，股票啊，倒一个公司是赚钱啊了钱，你搞不清楚。你著默默想报纸看啥，你著安那个动作性质，著照安尼做，莫怪你会输甲几块地。来，盈威，同款啦，获利腰斩啦，人去，那安尼你讲咧，是多还是空啦？获利腰斩啦，昨45块的价差啦，今仔日过来啦，25块的价差啦，安尼啦，两天啦。就赚70000啊啦，一张就赚70000啦，那10张就现赚70000啦。人去，你讲安尼好赔无？太好赚了啊！但是咧，你偏偏这个时阵你听袂落啊！我昨昏甲你讲穷途，那个强弩之末，你就听袂落啊！安尼你是要安怎赚？包括我昨昏有甲你出招无？讲啊，动心触目。招你赢，招你赚，我鳄鱼老师是甲你害哦，是会害人吗？会放火吗？招你来赢，安尼手机啊，甲提起来，你著甲扫描你 QR code， 加入鳄鱼老师的 Line FM888，好，人今日这支吼，哇，赢到有够心动的，赢到你会惊吓，清晨，来，我来讲嘛。要了解一个公司好歹，从他的财报，
秦晨毛利下降，哎，营收衰退，衰退的获利呢，哇大死啊，甲顶年相比啊，衰退八成啦，衰退八成啦，本益比算算的百四倍啦，这个股票你是跟人家在疯什么啦？人客，你爱怎样讲股票有的拉高是要占卖方，有的杀低啊是要占买方。啊，这个股票你是伫讲小声啦，人客，安尼，安尼，十九块的价差，赚到安尼有这爽的无？而且佫是掌权蛋利。哦，阿爸不死啊！打七月份，哇打，哦，完胜呢，连赢十二天起来咧，227,500，这无甲你失礼啦吼、哦，对不对？所有的会员赚甲油洗洗，这毋才是咱来股市的目的。明仔载咧，我著佫传蛋你独步天下，来赶快意思，加入二老师 Light ML 888，明仔载即个独步天下来。大家共同哦，预约明天财富，上起码5%买啊无，赶紧手机提起来，扫描 QR code 加入二老师的 Light。我们稍微先进广告一下，稍后马上回来。鳄鱼老师当冲有够的优势又很多，贴着盘面该多就多，该空就空，当冲完毕零持股就无套牢的烦恼，无负担无压力，速战速决，现赚现好，证交税减半，手续费比较便宜，改变做当冲，有钱又有闲，好眠好人生。亚洲投顾02-2578-3777，三岁囡仔就知影，股市有起有落，但是真济投资朋友，只会江湖一波怪，追高又杀低，安尼敢会赢呢？观念甲做法唔改，较济嘛输无够。良心的建议，要赢就爱会多一空。鳄鱼老师用心喊你做伙赢，亚洲投顾02-2578-3777，2578-3777。请珍惜你轻轻拍拼的本钱，无概念、无技巧，唔通伫股市乌白来。顺势都爱尊重趋势，会多会空，赢爱冲，输爱求，赢多输少，套牢唔通死熬硬熬。资金挖起来，做股票再赢，改变的开始，股市好彩头。对鳄鱼老师做真赢，亚洲投顾02-2578-3777。六月日咯，都安尼赢破百啦，吼、哦，莫怪哦，会员朋友爽歪歪哦，啊，你奈定定伫爱行情歹做呢？改变一个干么？不要，老是找借口，要为成功找出路。你啊，看讲顶年以后了，就鳄鱼老师大力甲你吹落去，哎、欸，迄东西。招你未来，甲遮来涨，我跟你讲，强弩之末，煞去呀！你还偏不信我？讲怪鳄鱼老师太准啦！哎，够这道理哦，太准未使哦。好，我阿娘话，你也看，莫怪啦，二月份啦，348,500啦，赢到破纪录啦，金额破纪录啦，348,500啦，来。三月呢，249,500，过来四月186,000，五月呢277,500，过来六月270,000，逐月日都破百，干那涨，
我甲大放送的这支朔天，你常咧 AI AI， 人去正经 AI 啦。我著甲你讲啊，刘昌赚更大，迄阿文跌停哦。我著已经甲你讲啊，刘昌赚更大哦，结果跌停。刷咧今仔日过来18块的价差哦，敢若这两日上起码赢咧30块以上。十张做现赢，就20万，哎、不，30万。啊，你若做20张的咧，现赢60万，人去，包括今仔日清晨，啊呢，瞬间，我背无，即月日227万5000啊，逐月日都破百，马仔哩，第45连胜，独步天下。要贏的觀眾朋友，趕緊來手機拿起來，掃描QR Code加入二老師Light FM888，馬仔對話，繼續發發發，謝謝。我們是一家合法投顧，免付費專線0800370888，0800370888。本投顧公司與所推介分析之個別有價證券，無不當之財務利益關係，以往績效不保證未來獲利。本節目資料僅供參考，投資人應獨立判斷、審慎評估，並自負投資風險。鱷魚老師當衝有夠人，優勢又很多，貼著盤面，該多就多，該空就空。当冲完毕，零持股就无套牢的烦恼，无负担，无压力，速战速决，现赚现好。证交税减半，手续费比较便宜，改变做当冲，有钱又有闲，好眠好人生。亚洲投顾02-2578-3777，三位囡仔都怎样？股市有起有落，但是真济投资朋友。借江湖一波怪，最高又杀低，安尼敢会赢呢？观念甲做法唔改，较济嘛输无够。良心的建议，要赢就爱会多一空。鳄鱼老师用心喊你做会赢，亚洲投顾02-2578-3777，02-2578-3777，请珍惜你轻轻拍平的本钱。无概念、无技巧，唔通伫股市乌白来。顺势都爱尊重趋势，会多会空，赢爱冲，输爱求，赢多输少，套牢唔通死凹硬凹。资金挖起来，做股票再赢，改变的开始，股市好彩头。对鳄鱼老师做真赢，亚洲投顾02-2578-3777，亚洲投顾。招牌老，品质好，市场唯一的老字号，人才多，专业多，经验多，三多营造获利，三多创造财富，股票期货的专家，多空操作的赢家，亚洲投顾就是你家，有家的温暖，02-2578-3777，02-2578-3777，亚洲投顾真心照顾。你以为是糖果、咖啡或奶茶可以提神，其实这些都是毒品。新兴毒品以可爱包装混入多重毒品，让你降低戒心。小心这些，哎嗨哎嗨！好奇一试，青春一试，防毒反毒不碰毒。